这个就是发动机机油散热器。现在密封胶尖我们已经是拿回来了，我们只要把这些胶尖全部更换就可以了。胶尖更换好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机油散热器给安装回去。很多人就会有疑问，更换散热器总成是不是比单更换密封胶尖使用久一点才会漏油？其实在我看来，更换散热器总成和更换密封胶尖其实漏油的时间也是差不多的，因为这个机油散热器是铝的，不是塑料那么容易变形。你更换新的机油散热器漏油也是密封胶尖漏油，那么这样的话和单独更换密封胶尖有什么区别？到该漏油的时候也会漏油，只要更换好的密封胶尖就可以了，不用更换整个机油散热器。现在这个机油散热器我们已经是安装好了，等下我们就把排气支管给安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台车经过我们更换机油散热器的密封胶尖以后，现在已经没有漏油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每期分享不同的汽车知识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。仪表提示发动机动力降低，行驶中加不上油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有一台别克君威，这台车在行驶过程中偶尔加不上油，加油门没有反应，等下我们去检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是启动发动机，我们可以看到仪表上面提示发动机动力降低，而且防滑灯亮。现在我们在踩加速踏板，发动机转速也不上，现在我们踩油门是没有反应的。那么这个故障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用解码器读一下故障码，故障码我们已经是读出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都是报加速踏板位置电压过高或过低，还有下面这个报转感器1、2不合理。像这个故障，首先我们先检查油门踏板，测量一下加速踏板的转感器1和转感器2信号。首先我们要把加速踏板的插头给摘出来，测量一下第3针脚和第6针脚，因为这两个针脚是加速踏板的信号1和信号2。现在我们测量第3个针脚，我们来看一下是0伏，说明电脑板和线路是正常的。现在我们再测量一下第6个针脚，我们来看一下也是0伏，应该是加速踏板损坏引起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是更换了一个上去，我手里拿的这个是刚摘下来的，这个加速踏板还是很好更换的，只有一个固定螺丝。等一下我们再启动发动机，看一下还有没有报故障码。现在发动机我们已经启动，我们来看一下仪表已经是没有提示发动机动力降低，防滑灯也不亮。经过试车以后，故障已经排除。大家如果遇到这个故障，大家最好先检查一下油门踏板和油门踏板的线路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别克英朗行驶过程中放油门的时候，发动机会熄火，最关键的一步大家一定要做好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这台别克英朗在行驶的过程中放油门的时候，发动机会偶尔熄火，现在已经跑了15万多公里。这台车发动机故障灯不亮，刚才我们用解码器读了一下故障码，发动机电脑板显示没有故障码。那么像这台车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呢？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分享给大家，像这种问题一般都是发动机没有怠速引起的熄火，所以我们要检查一下节气门。现在旧的节气门我们已经是摘出来了，节气门上面有6根线，我们打开 ACC 测量节气门的线路，6根线其中有2根是0伏，2根12伏，还有2根5伏，说明线路是正常的，应该是节气门本身的故障。现在新的节气门已经是拿回来了，等下安装回去。节气门安装好以后，我们启动发动机，看一下节气门的数据流。虽然现在发动机怠速平稳，而且没有其他故障，但是有一步关键的步骤还没有做，那就是要匹配节气门。如果节气门不匹配好，那么在行驶的过程中放油门的时候也会有熄火的现象，所以节气门一定要匹配好。这台车经过更换节气门以后，我们已经放车试了2天，发现在冷车行驶中放油门的时候已经是没有熄火的现象，说明故障已经排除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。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怠速的时候发动机有转气声，而且怠速不稳，竟然是人为原因引起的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
今天有一台别克英朗在启动的时候，偶尔发动机抖动的很厉害，应该是怠速不稳引起的。等下我们去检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的问题。就是这台11年的别克英朗，这台车在冷车怠速的时候，发动机有转气的声音，而且怠速不稳。现在已经是跑了10万公里，等下我们去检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现在发动机已经是启动，我们来听一下是不是有转气的声音。可以很明显的听到有转气的声音，而且发动机怠速不稳。经过询问车主以后，车主说以前是没有这个声音的，就是上次正时皮带轮固定螺丝断了以后，更换一颗螺丝回去以后，就一直有这个现象，所以我们觉得应该是对正时不好引起的这个发动机转气和怠速不稳。等一下我们就把正时给摘出来检查一下。正时皮带我们摘出来以后，确实发现了问题，在没有用专用工具对正时的时候，正时这边是对的，一旦用正时工具对的时候，进气凸轮轴这边就相差了一个指，所以故障现象应该是正时不对引起的。而且排气这边凸轮轴齿轮里面也有点松动，所以我们要摘出来。现在这个排气凸轮轴齿轮我们已经是摘出来了，以前就是固定这个齿轮的螺丝断掉了，导致现在有异响和间隙，所以我们要更换一个齿轮回去。现在凸轮轴齿轮已经安装好，也重新对了一下正时。安装好以后，我们现在启动发动机来盯一下发动机还有没有转气声和怠速不稳。现在我们可以听到发动机已经没有转气声和怠速不稳，说明故障已经解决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雪佛兰别克开空调的时候或者加速的时候有异响，这是一个小通病，知道又可以省200-300块钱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有一台别克英朗，这台车在启动该空调的时候，皮带那里发出嘁嘁的异响，如果不开空调的时候就没有。其实这也是一个雪佛兰和别克的一个通病，这个问题很好解决，等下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启动发动机该空调来听看一下异响。大家有没有听到这个刺耳的声音？这其实是别克和雪佛兰的一个小通病。这个故障其实是发电机皮带单向轮的一个故障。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个发电机给摘出来。现在这个发电机我们已经摘出来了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这个发电机的皮带单向轮给摘出来，这个是要专用工具摘的。现在这个皮带单向轮我们已经摘出来了。其实这个皮带单向轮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不用更换整个发电机，这样就可以节省了200-300块钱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新的皮带单向轮给安装回去。现在新的皮带单向轮已经安装好了，发电机我们已经安装上去，等下我们就启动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。现在我们已经是启动该空调了，我们可以听到没有异响了，说明这个故障已经解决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发动机动力不足、油耗升高、怠速不稳、排气管放炮等，这个传感器一定要重点检查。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有一台别克英朗，这台车加速无力，油耗升高，发动机偶尔抖动等。等下我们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就是这台别克英朗，现在发动机故障灯也不亮。等下我们用解码器读一下故障码。我们用解码器进一下发动机模块，看一下有没有故障码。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燃油修正系统负话，现在进气量应该有点大，喷油嘴喷油过多，所以会报这个故障码。等一下我们用解码器读一下数据流。我们来看一下空气流量传感器的数据流，现在是3.38个每秒左右，已经超出了正常的数值。等一下我们把这个空气流量传感器给摘出来。这一个就是空气质量传感器，是安装在进气管上面的。现在我们把它给摘出来。那么空气流量传感器的正常数值是多少呢？大家可以点个1键3连。
像这台车的工具流量传感器数值大概在2.4个每秒左右。现在这个新的工具流量传感器我们已经拿回来了，等下我们就把这个安装进去，我们再读一下数据流，干正。